欢迎收看4月8号的新闻抢先报，我是志振。柔佛居銮在3月25号发生一宗老夫妇食用河豚后中毒的事件。83岁的老妇林秀婉不幸在当天逝世。那如今相隔2周后，同样中毒的84岁老翁黄传新在医院 ICU 治疗15天后，依然没有出现奇迹，在今天早上不幸去世。死者女儿为此呼吁卫生局加速完成调查报告，给她枉死的双亲一个交代。居銮县占美一对老夫妇黄传新和林秀婉是在2个星期前因为食用俗称鸡腿鱼的河豚后中毒，引起社会广泛关注。挣扎2个星期后，老翁王传新今天早上也不幸去世。死者女儿黄爱丽今天强忍悲痛，在灵堂召开记者会时透露，在居銮中央医院接受治疗的父亲在治疗第9天时身体好转，开始可以说话和认人，2天前也因为身体各项指数转好被转到普通病房，不料黄传新的病况却突然每况愈下，在今天清晨6点10分左右不幸去世，医生证实死因是肺部血栓。黄爱丽指出，卫生总监诺西山早前已经表明，法律明确规定管制河豚的销售，同时禁止销售有毒食品，但是卫生局至今还在调查这起中毒事件，没有最新进展。首先我敬请居銮卫生局尽快完成调查报告，尽快提告任何违反大马渔业法令的行销条款第23条一和食品法令第13条一 A 的条文，望政府能够加强法令管制，停止无良的鱼贩售卖鸡腿鱼，停止可以避免的这些伤亡事件。行动党民籍摩区州议员周忠信也说，卫生部正在收集中毒事件的证据，以决定是否提供售卖河豚的相关业者，一旦调查报告有相关指示，居銮警区总部会马上派人逮捕卖河豚的鱼贩。昨天下午的一场暴风雨导致森州汝莱吉文丁地区的3个斋戒月市集遭殃，超过100个摊位的帐篷在狂风暴雨的摧残下全数东歪西倒，导致商贩损失惨重。汝莱吉文丁地区是在昨天下午3点多开始下起狂风暴雨，3个斋戒月市集摊位帐篷经不起狂风暴雨的摧残下全数东歪西倒，一些甚至被路边倒下的大树压毁，这也导致商贩无法开摊营业，准备好的食物无法出售，一些摆放在摊位的炊具也毁坏。据悉，在汝莱吉文丁地区的一些主干公路花园住宅区也发生超过50棵大树倒下的意外。汝莱州议员阿鲁古马表明，他将帮助受影响的摊贩为他们添购损坏的帐篷。芙蓉市政局也在昨天的风灾后到场协助商贩收拾残局。另一方面，南北大道爱极乐天桥休息站的野猴问题发生多年，野猴一般在早上、傍晚或天阴时外出觅食，偶尔会干扰民众，不过至今未有民众受到野猴攻击受伤的事件发生。休息站的员工受访时指出，虽然曾经发生1-2次店外食物被偷走或野猴到用餐区觅食，但是情况不常发生。据了解，有关当局曾经在山坡下置放铁笼捉野猴，但是目前已经没有什么效果。镜头转向吉隆坡，本地马来女歌手扎丽娜日前聘请一名印尼籍女佣，没有想到女佣才到家6个小时就趁天还没亮带着行李翻墙逃跑，所幸她并没有偷走任何财物，也没有对雇主造成损失或伤害。这起事件是在前天凌晨4点多发生，扎丽娜接受中国报电访时说，由于女佣开工时间太短，加上家里没有任何东西不见或损失，因此没有报警。她透露之前聘请过3名女佣，工作时长最少3年，与每位女佣的感情都很好，甚至还会与之前的女佣一起拍 TikTok 视频跳舞，和乐融融。没有想到这名女佣竟然会逃跑。
另外在俄麦，有一群青少年在斋戒月开始后，每个晚上都到俄麦地区的民宅抛扔爆竹，同时也向来往的摩多级轿车抛爆竹及石头，导致其中两人被砸伤，送院缝了三针。据了解，这批青少年砸伤人后不仅没有害怕，反而开心狂欢，十分猖狂。许多网民也大力谴责他们的行为，并促请执法单位对付他们。前首相纳吉日前挑战联邦法院的 SRC 案判决失败后，如今只剩申请特赦的最后一条路。巫统最高理事会昨天已一致同意，将会择日要求觐见国家元首，恳求陛下考虑特赦在狱中服刑的纳吉。首相安华今天就表明，政府在此事并不存在利益冲突，特赦纳吉与否是元首的权利。安华今天到沙阿南出席活动后，接受媒体询问时强调，巫统最高理事会恳求国家元首考虑特赦纳吉一事，在政府层面并不存在利益冲突，而且最终是否特赦纳吉是国家元首的权利。Proses mohon pengampunan itu dibenarkan oleh sesiapa, jadi boleh dibawa. Tetapi tentunya kita akan patuh pada peraturan-peraturan dan syarat-syarat dan akhirnya.Walaupun melalui proses dan saya akan hadir dalam proses itu, akhirnya seperti saya tahu, soal penganugerahan pingat dan soal pengampunan itu wewenang dan budi bicara kepaduli yang Tuan Agung.当记者继续追问这是否涉及利益冲突时，安华则否认这个说法。他也说，目前除了巫统层面的决定，他还没有正式收到申请特赦的文件，如今评论此事还言之过早。巫统主席阿莫扎西昨天晚上也说，巫统最高理事会已经议决向国家元首寻求全面特赦纳吉，但巫统无意施压元首，而是恳请元首考虑巫统提出的上诉。有网民昨天也发起通过特赦释放纳吉的线上联署，截至今天下午三点，只有8783人参与联署。相比起竞选盟去年八月发起的不应特赦纳吉联署，至今已经累计超过130,000人签署，相差很远。另一方面，安华日前访华期间宣布，马中企业签署了总值超过1700亿令吉的备忘录，却遭外界质疑有灌水的嫌疑。地方政府发展部长尼可敏接受中国报专访时就驳斥了这个说法，他坦言。备忘录并不是法律合约，这么大笔投资也会经过一定的流程，上市公司也会咨询法律顾问的评估才会正式签约。但是话虽如此，当你看到有这么多中国商家，我刚才说了，这只是一个开始而已，它没有灌水的成分，因为没有人会吃饱降闲后特地去签一些备忘录来准备，成为让它成为准备忘记的记录。任何签署谅解备忘录的都是有意进军大马。尼可敏也指出，邀请亚洲排名第一的清华大学来马设分校是认真的，也不是马来西亚一厢情愿。他说，这项计划始于他在西蒙执政期间担任国会下议院副议长时，他当时也曾拜访北京，但随后因为发生喜来登变天而让计划胎死腹中。他也表明，如果明年无法达到清华设分校的目标，可以先从设立研究所开始，过后再看社会的反应。政府也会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明年回访时积极跟进此事，希望到时能捎来好消息。这几天社交媒体可以看到一名本地斋戒月市集小贩，长相酷似玩命关头电影的男主角唐老大，结果在网络上爆红。那这名来自埃及的小贩更因此每天的生意额暴增，更有女顾客慕名而来要求合照，摇身一变成了市集明星。画面中这名身穿紧身白 T 恤、身材壮硕的光头男子，乍看下是不是很像好莱坞巨星云迪素呢？有网民日前就野生捕获他在星山乌达新镇的斋戒月市集售卖西亚甜点芝士酥饼，不少人都像是追星一般慕名而来，纷纷要求跟他合照。来自埃及的穆哈默阿莫马莫沙接受媒体访问时坦言，他在前来我国前曾经在迪拜及韩国当踢拳教练，视频传开后也
为他的芝士酥饼摊带来丰厚的收入。另一方面，一名网民日前在 TikTok 上传视频，可见一名华裔大叔展现歌唱实力，演唱马来歌坛天后 Zana Zai 的高难度歌曲，全程神情专注，完全陶醉在歌曲氛围。不少网民都赞扬大叔能完整唱完一首马来歌，还打趣说担忧天后的饭碗不保了。另外，在 TikTok 也可以看到一名乌裔男子巴卡，为了让在大马工作已经有多年没有回乡的尼泊尔籍保安人员一解乡愁，特别前往超级市场购买食材，并根据网上食谱亲自烹煮尼泊尔国民美食 Momo。 他在送上 Momo 给保安员品尝时，也让保安员惊喜万分。其中一名保安人员表明，已经有3年没有吃到这款想念已久的家乡菜，直呼这就是家乡的味道，并多次感谢巴卡的用心。国际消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上周接待大马首相安华后，昨天在接待到访中国的法国总统马克龙，两个人昨天下午在广州松园举行非正式会晤。马克龙是在5号至7号对中国进行访问，画面可见习近平和马克龙在广州松园的庭园散步聊天时，不时驻足观赏岭南园林的独特景观，两人随后又临水而坐一起品茶。习近平指出，了解今天的中国要从了解中国的历史开始，同时还向马克龙介绍中国式现代化的本质特征和核心要义，强调中国正在全面推进中国式现代化。另一方面，中国防疫松绑以来，旅游业持续回暖，五一假期出境游的热度也持续走高，热门目的地包括大马。携程数据显示，截至4月6号，中国出境游产品整体预订量同比增长超过18倍，热门目的地的前5名分别是泰国、香港、日本、新加坡和马来西亚。此外，数据显示，下个月的五一假期境内游订单已经追平甚至赶超新冠疫情前，其中云南大理成了热门出游的目的地。而在斯里兰卡，多名中国公民被不法分子以高薪招聘为由诱骗到当地，强迫参与电话诈骗活动，身心受尽折磨。中国驻斯里兰卡使馆获悉情况后迅速部署警力，执法当局最终拘捕了诈骗集团分子，并救出了13名被困的中国公民。镜头转向韩国，江南区补习街3号傍晚发生随机向学生发送含有毒品饮料的新型犯罪手法，7名喝下饮料的学生出现头晕症状，对冰毒的检验结果呈阳性，4名涉案人已经被逮捕，警方也已经追回90瓶饮料。事实上，除了这类近似无差别攻击的犯罪手法之外，去年违反毒品相关法规的未成年人就多达481人。另外，韩国的卫生当局周6通报该国第一宗本土传染的猴痘病例，使总计病例达6宗。与先前5宗确诊病例不同的是，这名患者最近3个月没有出国记录，但3月底开始出现猴痘相关症状，而且在数天之后接触过几个人。位于印度喀什米尔的郁金香花园是目前亚洲面积最大的郁金香花园之一。这座标志性的花园拥有超过160万株、60种不同颜色的郁金香。每到春天的3、4月，郁金香花期的时间都会吸引了来自印度国内外的大批游客前往观赏。现在最后带您跟着镜头一起去欣赏这个花花世界。我是志振，祝您晚安，再会。